那么遇上台风来，看到今天有意外发生。上午10点40分左右，就在台北市内湖市金峰街跟行善路路口发生一起工地的看到员工坠落的意外。事发现场是一处新建大楼工地，受伤的是工地的警卫，年纪大约50岁的男子。当时他人在大楼工地的电梯里头，疑似就是因为电梯故障了，整台电梯从1楼往下坠到 B4 地下4楼，而保全人员因此坠地，当场失去了呼吸心跳。那么警消赶到现场之后，初步急救，将他送上医院来救治，但最后很遗憾的消息，他还是重伤身亡。